吉利地好，起步倒车皮带异响，这是旧的皮带掌紧器，弹簧已经断开了，新的是连起来的。如果只换掌紧器，有可能装上解决不了问题，需要把发电机皮带轮改成单向缓冲的轮子，就按照这个车型配。掌紧器安装有个细节，这个白色的工具需要卡在上面再紧螺丝，否则这个弹簧装上是斜的，皮带就会挂不上。试车异响解决，点赞收藏，防止需要的时候找不到。